这辆从基隆市拖车到店来的宝马5系，行驶在回家路上时，后面减震突然炸了，保险公司不予赔付。4S 给出的方案是更换2条，总价格是36800，车主当场就受不了。好在之前看过我专业维修减震的视频，于是通过视频找到我。空气减震出现漏气趴窝，没必要花大几千甚至大几万去换新，我们可以高质量的修复回去，保留原车的舒适性的前提下，当天还可以交车。如果你的爱车出现漏气趴窝，你是选择换新还是高质量维修呢？不到1盏茶的时间，师傅就把减震修好了。这样的维修我们只需要3位数一条，你们认可这样的维修吗？评论区讨论一下。